感受一下巨婴是怎样生活的。我大孙子漂亮，不画都漂亮。今天洋气还大方，知道吗？跟娃娃似的，不是跟娃娃似的，那就是娃娃。我妈怕我渴，给我倒的热水；我爸怕我渴，给我拿的益生菌。姥姥给我蒸的炒馒头。爷爷，你孙子真带劲。哎呀，跟个大娃娃似的。天气超红，不爱我。你确定吗？确定吗？一会儿我上，你差十个数，十个把十六删，那好的。哎呀！奶奶，我几岁？奶奶，哟，爷爷，我几岁？爷爷，3岁。给我讲那自己了，说两本儿，告诉我奶奶，我给你读。妈，自己的。长一岁啊，生岁。